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徐凯被全网喊话别再拖谭松韵后腿，女方11月行程满到爆表现抢眼，男方新剧杀青却零官宣，昔日姐弟恋差距不大，如今成长成分水岭。谭松韵事业飞升，拿奖到手软，徐凯却陷在舒适圈原地踏步。粉丝急催不是无理取闹，而是职业差距已刺眼到无法忽视。姐弟恋真正的分水岭，从来不是年龄，而是成长速度与事业野心的同步性。徐凯到底是不是在拖谭松韵的后腿？你们有没有看清楚现在的节奏？刚刷到这条热搜，顿时火气上来了，真是忍不住要吐槽一波。别光说姐弟恋差几岁不算事，问题是两人现在的发展差距压根不是几岁能解决的。你看谭松韵9月才刚过一半，工作排得密密麻麻，领奖、录综艺连着来，通告密度堪比高铁列车时刻表。反倒徐凯呢，新剧杀青像是消失了一样，微博一片死寂，粉丝催着他赶紧复出，团队却像没听见，完全无动于衷。这两个画面放一起看，真的有点刺眼。粉丝们催是有原因的，这不是无理取闹，是实打实的你不给力，大家着急。更别提两人最近一次同框还是年初某活动，站位隔着半米远，互动也仅限于礼貌微笑，这感情保温瓶打开怎么能这么凉？谭松韵成了出走的那一方，越走越远，工作也越做越稳。现在古装剧、职场剧都 hold 得住，拿奖拿到手软，演技沉淀得越来越厚实。徐凯还原的转圈，套路古偶角色循环往复，没啥新突破，观众也看得审美疲劳。你要说姐弟恋底层的矛盾是年龄差，别逗了，真正的分水岭是成长速度和职业规划差多少。谭松韵是一路飞升，徐凯却像陷进了舒适区，不想挣脱，观众自然心生不满。好歹他努力往前冲，他咋还原的踏步？这不是说谁拖谁，而是很明显成果面前的差距。难道真的是相爱容易相处难？或者情感本来不在同一个频率上？但是公众视角看，这差距真是看得刺眼。别说有粉丝替徐凯辩解了，说没有谭松韵带他，徐凯根本不可能火，这逻辑我的笑出声。徐凯靠合作谭松韵的剧出圈，这没毛病，但这话说的太绝对也不妥。演戏归演戏，两人只是戏里的搭档，生活怎会那么简单？粉丝天天在那送饭、守护，给谭松韵站台，确实有点把她当成了独立发动机，但谭松韵自己有头脑，别把她想成软弱无力的配角。她的情感洁癖和个人主见，说实话也让外界多了几分神秘。央视访谈里都能直言美女的是少管，够明确了。而且不少观众已经开始分清楚，这关系里谁在主动成长，谁在原地等待。你说徐凯看不上谭松韵这种无稽之谈，颜值和年龄杠上的没必要了，娱乐圈这种事谁说得准？关键还是两个人的生活和事业规划是不是合拍。现在看来，他们连合作都开始礼貌而非亲密，气场差距明显不是简单剧里 CP 的化学反应能弥补。养活一个人的事业，不是靠别人带着走的。现在谭松韵可能是用了不少时间奋斗，产品口碑稳定，机会不断。徐凯如果在这关键期不能自我突破，就是失误。粉丝催的不是空穴来风，是想看他找到自己的风格，别再做别人影子。粉丝们挺喜欢他，也怕他跌落，有点急切想看到他翻身。但愿不是喊破喉咙，连声嘶力竭都听不到回应那种。眼下整个星路的差距，真的让人怀疑姐弟恋还能挺多久。不是说感情不稳，演技和曝光度就是硬指标，
一边是飞速进步，一边是寂静无声，观众情绪自然会有倾斜。这种不对等的状态加在粉丝心里，更像是女方力压男方的尴尬局面。幽默点说，就像是女主角拿了诺贝尔奖，男主角还在台下鼓掌，时间久了，谁都累。听说谭松韵这2年不仅作品多，连综艺和代言都多到排不过来，生活节奏快得像是坐了无人驾驶的快车，行程安排堪比军队般严密。说他不理会幕后八卦，他自己都说过差不多的了，这话反映出来的是他想把重心放在事业上，不想被无端揣测缠身。反倒徐凯现在的消失状态，让人质疑他是不是在等风口，还是自己也迷茫了。你可能会说，感情的事情谁知道真实是啥，有时候也是普通人，不要过度猜测，尊重隐私。没错，我也认同这点。可作为吃瓜群众，面对明显的履历和曝光差距，心里还是直打鼓，这姐弟恋还能化解吗？谁先走出舒适圈？谁先放下包袱？到底谁牵了谁的手走多远？这些现实问题，站在外面的人都能看得清楚。别光盯着谁带谁红，事业发展谁领先，能不能同步成长才是核心。毕竟演艺圈不像打游戏，一个人操作，一队人赢。感情再怎么稳，也卡在了职业发展的天平上，你说这事真能就这么过去？粉丝们还得等多久才见到徐凯站出来反击或晋级？这么操作，粉丝们真还能撑得住不翻车吗？别说还不知道徐凯和谭松韵是什么关系，即便和谭松韵谈恋爱也没什么不坏的。相由心生，徐凯本质善良，没有心计，只是普通家庭出身，不是科班演员。说真的，娱乐圈里那些被捧上天的故事，有时候比电视剧里的狗血还难懂。别说你还真有点糊涂，徐凯和谭松韵的关系到底啥？非得杠上吗？二人就适合了拍个剧而已，完全没你们聊的那么复杂。别光把八卦往松韵头上搬，这姑娘干干净净的，清清白白的，别给她乱扣帽子。我跟你们讲，谭松韵这姑娘单纯的像清晨第一缕阳光，质朴的像老家院子里的那口井，干净的让人心疼。她不是那种愿意让自己卷入无谓是非的姑娘，演技摆在那里，作品响当当，头脑清醒，知道自己想干什么。能不单身吗？能，偏偏就是坚持自我，踏踏实实走自己的路。那些牵扯她的花边新闻，真的让人反胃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谭松韵一直单着，和某些传闻扯不上半点关系。再说徐凯人，他的光环刷刷的个顶个帅哥，但别光看外表，即使是颜值炸裂，也不是人人都能一帆风顺混娱乐圈。徐凯是普通家庭出身，没什么科班背景，不像那些从小训练有素的戏子。对娱乐圈究竟有多少水深火热，他心知肚明的可能仅限于表面。人帅，粉丝喊他许吴凯老公，谁能不飘？但飘了又能怎样？人家本质还是好孩子一枚，没啥心计，没有那些见不得人的套路，顶多是被风吹的头脑有点热。娱乐圈复杂得很，你要谈恋爱，谈个恋爱到底也不是啥罪过。可大伙都知道，拍剧时的亲密接触容易被外界无限放大，大家心照不宣。拍戏和真的谈感情是两码事。许凯想谈恋爱，找对象说白了就是找个能在风雨里一起站稳脚跟的人，最好还得有点社会地位，免得闹得鸡飞狗跳，分手都分不了。毕竟谁都怕分手后那种纠缠不休的戏码，谁愿意呢？人走茶凉，清清爽爽才是王道。而且那些所谓分手3年爆料的新闻，到底是为了啥？真听起来就一个反常自扎眼。平常人的感情生活不也一样？好聚好散不稀奇，
3年后忽然翻旧账，真有点挂羊头卖狗肉的味儿。咱们别轻易就把松韵拉下水，他就在那里默默努力，没必要被无端牵扯。徐凯也好，谭松韵也罢，都只是娱乐圈里勤勤恳恳干活的小人物。他没什么大心计，你的谭松韵干净的让人心疼。别老被浮躁的舆论吵得头晕，相由心生。嘴巴上的流言永远遮挡不了一个人的本质光芒。徐凯这哥们儿也许没经历过那些阴谋诡计，带着一股单纯善良的劲儿走进了这个圈子，所以别急着指指点点，在他跌倒爬起来之前，咱们给他点时间和空间。切记，娱乐圈的水深且暗，谁都不容易。徐凯他或许是带着一颗善良的心误入这场荆棘，跌倒了算不上失败，真正的强者是能从失败中站起来的那个人。只要他能从血的教训里学到东西，这又何尝不是一种成长？再说一遍，谭松韵是那个纯粹干净的姑娘，请别总是把她挂在嘴边，别拿她当故事的主角。她值得被尊重，被保护。不管后面怎么热闹，松韵依旧是那个明朗纯真的松月，她的世界里没有那些肮脏的混乱，只有一片干净的天。这就是现实，但别忘了现实里也有善良和坚持。愿所有人都坦然面对，不被谣言蒙蔽双眼。